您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红树林小小主播新闻，我是曾永新，淡水新人里办公室今天下午在脸书上发布消息，表示里内的土地公庙内有三尊神明，从昨晚就彻夜未归。里长到处问，都没有听说有人把神明请走，于是发出寻找神启事，也希望赶快找到三尊神明的下落。里办公室脸书上发出寻神启事，表示有三名神像彻夜未归，用字遣词相当逗趣。不过里长可是一点都笑不出来，神明走失的就是这一间位于新仁里的十全土地公庙。今天早上，当地居民开门时发现神明少了三尊，其中小王爷的神帽竟然留在一旁的桌子上。再来就看无啊，搁吹。我咧问阮村内人，我昨暝开门就看无啊。你搁吹，你搁开始吹个对啊。啊？敢若吹着无啊尔嘛？伫倒位吹着无啊？无啊，伊倒厝。啊？无啊，伫倒看。啊，就找伊顶。敢有减去个？啊，一个注意看啊，敢减两尊嘞。啊，我上一时要问来，今早起要来问我，今到底是安怎样个事？伊就咧甲我讲，讲咱。啊，我看我。庙个迄个不讲哦，判刑。减三尊去啊。啊，判刑过了，我就去请教迄个郑里长、张里长吼。伊每工拢五点外来遮做嘛，来做我也问讲，敢有看到即个不讲的减去安尼？伊讲。有啊，检查尊呐，检查尊。李长表示，昨天晚上关庙门的时候，就发现供奉在左边神龛的文昌帝君小王爷不在位置上，而今天一早还是没看到。在询问过街坊邻居之后，发现连右边的太子爷也下落不明。李长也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。应该这个物件也是讲，你今天要请和尚来讲，应该蛮讲讲一下吼。啊，卖讲啊，一摆请两三尊去。你啊有需要请的时，拜佛的时，你嘛要请来还阮那才对。因为这个物件是咱历来吼，大家共同的信仰，应该是在。大家照例来，照例来，唔安尼讲的，安尼将来容易变成七道啊嘛。李章表示，原本以为神明是被信徒请回家祭拜，但看着这个没带走的神帽，事情好像又没那么单纯，因此也希望透过寻神启事，尽快找到请走神明的民众。而同时，李章也表示，如果再没有找到的话，可能就要报警处理了。记者陈柏伟淡水采访报道。